因为长了一张倒三角脸，被不少人说长得丑，还被安了个外号叫车座子脸。有些更过分的竟然叫人家熊猫界的 ET。 面对这样的诽谤，我只能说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。他就是小将，最丑的那段时间因为正在抽条，加上天生的脸小嘴筒子长，自然而然就呈现车座子脸的状态。哦，你们看现在长开了是不是就好了很多？不过依稀还是能看出车座子的轮廓。小将的妈妈是苏珊，爸爸杨洋是野猫出生，外婆则是著名功勋大熊猫张卡，外公白羊也是野猫出生，所以说小将浑身流淌着的都是野猫的血脉。而且小将是苏珊妈妈唯一的雄性崽崽，其他的都是姐姐。从出生那天起，小将就注定了是忠心的宝贝疙瘩，未来做大种工估计也是八九不离十的事了。难怪前两天十只大美熊搬去岳阳之后，很多小伙伴都在说忠心就剩下些车座子脸了。没错，以后小将还要生一整座山的车座子脸。这画面是不是想想就很有戏？以上都是逗小伙伴们开心，国宝只要健康自然就好，千万不要以两脚兽的审美对国宝进行拉踩哦。说的对，给老杨来波关注，从今以后你也是有熊猫的人了。